今天我打车环了一次洱海南线，你们猜猜我打车环洱海用了多少钱？现在是大理的旅游淡季，200元就可以租一辆车环洱海。现在来大理真的是太划算了。前面的这一辆甲壳虫敞篷轿车200元，在大理现在就可以租下来。路灯下的恋人。我是从双廊古镇打车到丽江火车站，这段路正好经过洱海的南线。在这段视频里，我加了几张我自己的照片。这几年我走过了我国几十座城市，每走一段城市，我都会把这个城市最美的风景记录下来。洱海南线的环海公路，我觉得这段是最漂亮的。如果和几个朋友一起来大理呢，我建议租一台车，沿着洱海的南线慢慢的开。一路上有许多非常值得拍照纪念打卡的景点。2020年已经过去了大半，在接下来的时间里，我会继续用镜头去记录华夏山河壮丽的美景，分享给大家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有你我的青春才算完整，感谢曾经你的认真，让我知道爱一个人会奋不顾身。路灯下的恋人，都像是曾经的我们，深情拥抱亲吻，爱的难舍又难分，曾相爱的光阴，全世界只有2个人，为何一个转身就能变成陌路人？藏在我回忆里的那个人，愿你现在过得幸福安稳。若再相遇人海黄昏，你是否还记得我的眼神？藏在我回忆里的那个人，有你我的青春才算完整。感谢曾经你的认真，让我知道爱一个人会奋不顾身。